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阿润才的生活。今天要跟大家做一些露营用品的开箱哦。噔噔，小小的盒子，非常可爱，用心的一个设计哦。它是什么呢？黑狗的手电露营灯，代号呢是 BDLYD 零零六升级款，流光银这样子的一个啊颜色。好，赶快来做这个开箱吧。 好，不打开是这样子的一个画面哦。所以黑狗的包装有时候真的哈、啊、也做的蛮用心哦。所以呢是用 USB 来啊充电，防水等级 IPX4，啊亮度呢达到一百二十流明哦。啊那个手电呢都有达到一百三十流明这样子的一个亮度，它呢能够用到七到。 三百五十个小时哦，好，电量呢是两千六百毫安时。好，一打开呢，其实里面还附带了这一个啊磁吸的跟这个啊三脚架的这个孔的一个接口哦。好，那我们来看一看。 整个这一个小巧的这个灯的这个构造，上面呢就有一个不锈钢的这样子一个提手，这个就是手电的这个灯。好，然后下面呢，这里就有一二三四五个灯珠吧，一二三四个，一二三四四个灯珠在下面。 然后呢，它的充电呢是这样子的一个啊、呃，直接充电的一个形式哦，看到吗？好，话不多说，让我们来把它打开看一看，按一下。好，这个就是一百三十流明的这一个手电的模式哦。长按的话，应该就可以做这个无极的这个调光，大家看到吗？无极调光。好，再按一次呢，就到达了这个。 全亮的这个模式，下面全亮，一百二十流明的这个亮度其实非常亮。如果按住这一个开关按钮呢，就可以做这个无极调光，做这样子的一个情况哦。再按一次呢，就开启两个灯，就另外两个灯是灭的，就是可以比较省电的情况。好，也是一样是无极调光哦。 好，就三个模式。好，我们再重复看一遍哦。手电筒，下面全亮模式，下面半亮模式。好，再看看上面这里呢，就有这个电量的这个指示灯哦。所以是这样子，非常小巧，大概只有一个食指略略长一点这样子的一个长长度。 好材质呢，这个呢就是一个、啊、塑料的材质，这个也是塑料，这个也是塑料。好，只有这个,一个把手呢是这个不锈钢的这样子的一个材质哦。好，设计呢是非常简单的，这里有这个黑狗的标志，后面也是被黑狗标志，旁边呢就注明了两千六百毫安时的这样子的一个标签。 然后这里就有一点磨砂这样子的一个蒙蒙面是在里面，然后外面摸起来也是很顺滑的。好，把这个东西装上去呢，对，需要用一点力气装上去呢。这个灯呢就可以啊，磁吸在铁的表面上，或者是用这个啊三脚架的这一个孔，把它摆在桌面上哦。 好，这个就是黑狗的这一个露营手电喽。好，大家看吗把这一个小小的手电呢装在这个三脚架上的效果就是这样。嗯，非常漂亮的一个灯，希望黑色系列的朋友不要错过哦。好，再给大家看一看磁吸的这一个效果、哦。嗯，其实是啊蛮强的这个磁力。 所以呢，它就是一个非常多用途的一个小小，而且制作呢也很精美的这样子的一个灯哦。好，喜欢我的频道的话，记得订阅、留言、分享、点赞哦。这里是阿润才的生活为你带来的露营用品开箱，拜拜。